嗨，线上各位的先进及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Jim。我是 Mike。还记得我们上次分享的业务助理机器人吗？今天我们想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数位转型的议题。在这波疫情之下，许多企业被迫进行数位转型。过去在做数位转型的情况下，往往第一波都会是针对业务、针对采购、针对财务进行改变。然而，HR 的作业往往都是被最后才去被发现的。可以思考一下，10年前的 HR 作业流程跟现在作业流程还是一样？我们必须要透过104，透过公司的招募管道，或者透过 Headhunter 取得到面试者的资料，再把这些资料输到 HR 系统。关于这点，麦克，你有什么想法呢？OK，其实HR 的作业呢，不外乎是选、训、用、留这些领域的一个工作。那像是数位员工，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 RPA，针对 HR 的这些选、训、用、留不同的领域的这业务流程，其实都已经有各行各业的伙伴已经导入在他们实际运用的一个工作上面了。那接着呢，我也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在 HR 人事机助理机器人上面呢，这个数位员工可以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应用？在这个HR 的这个应用案例里面呢，可以看到包含了我们的招募、人才管理、那绩效、员工发展、薪资管理、人员档案管理、到职、离职以及合规报告等等，其实在这种不同的作业流程以及应用上面呢，都有很多这个画面上可以看到的一个作业。那今天呢，我用一个实际的例子跟大家说明，就是员工的录用跟入职的一个准备。像是可能大家都是在报到的时候呢，其实都有这样的一个经验，我们会收到公司的 HR 寄来的一封信，里面可能包含了很多的一个入职前的准备文件。那我们把这些相对应文件填写好之后呢，寄回去。那 HR 他在经过了可能很多的内部的一个程序处理，像是他必须要把对应的资料可能要登档在我们内部的系统，然后做很多的人事资料报表等等。那还要把这个对应同仁他的这个系统权限开通，像这些前置作业，还有他 email 也要把它申请好。这些前置作业全部都完成之后呢，才能够让这个同仁在第一天报到之后呢，可以开始上工执行他的一个工作。那我用一个影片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数位员工或 RPA 在做这个员工录用跟入职准备的时候，会是怎么样的一个情景。好，可以看到现在有一个数位员工，他已经开始执行了。那这个时候呢，他会自动把我们的 email 打开。那当我们收到某一个特定的同仁预计报到的这个对应的文件，他收到之后呢，会把这个文件一个一个的准备整理好。好，接着呢就可以看到，我们可能第一步要做的是做文件内容的一个检核跟整理，确定他该填的这些资料栏位都已经有填写妥当了。接着就机器人会自动的把员工所填回传的一个文件，转换成我们内部制式的一个格式，像是我们所里面所需要的姓名、职称、这个地址等等的这些资讯，可以看到机器人就一步一步的把这些资讯相关的资讯填写上去。接着呢，可能我们还有很多内部的一些人事档案，像有这个员工的，不管是请假表啊、人事资料表啊等等这些常见的各式各样的内部文件。那机器人一样也可以依照我们预先定义好的一个方式，快速的、正确的执行我们交办它的工作。可以看到，它就如我们人在处理一般，一笔一笔的把资料填写上去。那接着进一步，可能我们需要去内部的系统去做这个人员人事资料的一个登录。那我们可能要向这个同仁的姓名、身份证，那他所报到的部门、职级、职称，那甚至薪资等等这些相关的资讯，我们必须要在我们内部的系统做一个建档跟一个登录。那一样，像这种不同的系统，那机器人也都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操作。
那最后当我们内部的这个行政程序完成之后呢，我们可能会发一封这个招募信，那给这个相对应的这个预计上班的同仁，那里面会包含了他的可能职级、职等、职长，预计上班日期，他预计的这个 email 信箱是什么，那可能在一些系统的账号密码等等的这些资讯，可以自动的产生这一封招募信，那发送给对应的这个新同事。好，以上我的报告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麦克精彩的分享，想必大家对人事助理机器人感到非常的兴奋，迫不及待想引到企业里面。然而在引进之前，我们还是回到我们的人事招聘作业来看。我们从整个人事招聘作业来看的话来讲，第一个我们还是要把整个作业流程从头到尾看完。过去我们都要从104公司的招募平台还有headhunter的部分取到这些资料，那这些资料会有很多的栏位格式，或是可能它是一个图片档等，所以我们怎么把这些资料萃取出来呢？然后萃取出来之后，我们要把这资料透过我们内部的一些平台找到说，需要单位是谁，寄给对应的需要单位，跟他确认他是否要面试这个人，再透过需要单位确认之后，再帮他安排会议室以及线上会议的部分。当需要单位确定这个面试同仁已经合乎录用的话，就安排他的报到通知书以及他的感谢函。那完成这感谢函之后，我们会针对已经确定录用的同仁，把他进在 HR 的资料库；没有录用的同仁，公司有些 HR 同仁会希望能建立一个人才资料库，作为未来搜寻能力的一个参考。对，但是在做这个事情之前，我们其实还有几个议题要先评估的部分。第一个，如何有效找到对应的职缺的人才，这是我们要先做一个评估的。因为需求单位往往会跟你说，我需要找这样的一个人，可是这个人他的资历背景是什么，他需要哪些 know how 或需要什么样的技能，那这个部分就需要公司来帮忙去制定。那我们可能可以定一个百分比，80%以上的可以直接转给需求单位，那79%以下的可能要经过 HR 再做第二次的评估，或是需求单位再做第二次评估，那多少分数以下的可能就是直接不需要再看，那未来有需要再人工再去看这个部分。这是可以做到第一个规则化的建立，让从人才资料库收集到这些人才的部分可以更加快辨识的一个动作。那第二部分呢，就是说刚提到的，有公司想要把这个招募的一个人才作业，如果他没有录用也建立一个人才资料库，但这人才资料库就有可能会跟个资有相关，所以我们必须要评估说，一开始我们取到这个资的目的是否符合，第二部分是说我们取到的这个资料是否可以做一些去识别化，那去识别化的结果我们内部还可以去使用，做完这些评估和处理之后，这些的作业流程才可以让它正式上线，否则未来可能公司在作业流程可能不小心会触动到一些个资法的一个影响。好，那在最后面我们还是要做一个说明，就是说其实在导入 RPA 我们还是要有适当的风险管控，不管是刚刚提到的个资也好，资安也好，还有内部的一些控制也好，还有资料的权限的部分都好，我们必须要把我们在 RPA 导入过程中接触到的系统资料都要有效的做控管，确保这个资料不会外泄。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俊的精彩的分享。那针对人资助理机器人呢，其实也有几个重点可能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第一个呢，就是在人资助理应用上面呢，虽然说机器人可以针对像刚刚可展示的这样子，它可以做很多的工作的一个自动化，但是其实随着机器人导入，我们可能对应的流程也必须要做一些调整跟改动，像是我们可能要接受能够有这样一个电子签核或 email 核准的方式，因为唯有透过这样的一个作业流程的持续改动，才有可能达到端到端作业的全面自动化。想象一下，如果今天作业还是要透过这个纸本签核的话，那这个机械能够协助加速的一个部分就会变得很破碎，而且很片段。第二，我们在导入这样一个流程线的过程中，其实我们要考虑到整个作业流程的风险，
因为这过程中可能会窃取到一些资料，那这个资料可能是有敏感度，包含各自一些 email 账号或是一些银行账号等资讯，那这些资讯如何有效的控管，不要让它被其他人所看到，这个是我们在导入这个流程过程中要额外去评估的。影片的最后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很多的客户都会反映说，其实他们对于机器人导入最害怕的就是机器人进来是不是就会做这个人力资源的取代，那尤其是人资方面，他们对于这样的一个担忧其实是更大于其他部门的。那我们也是再次的跟大家这个分享，其实数位员工 RPA 它最重要的是要协助我们把这些数性的工作的时间释放出来，让人可以做专心在这些所谓的有价值高价值的工作，让大家的产能可以提升，那工作的品质可以更好。以上一些简单的分享，谢谢大家今天抽空观看我们的视频，谢谢。好，谢谢大家。